那么网络行动科技其实帮助了非常多的 NGO， 目前像无论开放文化基金会、G0V 等用的就是捐款系统，都是透过就是 Neti CRM， 也就是居民公司的产品，那里面也建立了非常非常多的 CRM， 让很多的 NGO 可以管理自己的 NGO 事务，帮助非常多 NGO。 那这边 Jimmy 就会来分享一下说，那么怎么样做到这个企业，然后如果一个开源的社会企业是可行的吗？那我就把时间交给 Jimmy。 谢谢 Ronnie 介绍哈。那个这个好，还有雷射功能吗？看一下，哦，有 OK。 好，很高兴今天有机会跟大家讲讲过去十五年的一些历程，有点久哈。那其实是因为觉得因为已经做了这件事做很久，所以觉得蛮多心得可以跟大家聊聊的部分。那先介绍一下我自己，其实虽然是开公司，但是还是有兴趣，而且蛮有意思的。最近回顾起来发现，很年轻的时候就喜欢做打电动啊，现在还是很喜欢哈。那很喜欢年轻的时候喜欢写程式，那现在就发现说，其实写程式还蛮重要的，因为也因为喜欢写程式，现在开这个公司才有办法继续开下去哈，不然就还蛮容易那个淹没在那个经营的过程中泥沼中哈。那也会有一些赏鸟的部分，那以前就喜欢赏鸟，那后来也会跟开公司有点相关，就是因为还碰触蛮多跟自然环境议题相关的团体，那也是因为这时候的兴趣就造就了后面的一个过程。那这样的一个过程中，就是我们公司现况大概很快的简单介绍一下，这些都不是重点，但是目前就是迈入第十五年哈，那有十四个人，所以是一个非常迷你的一个企业。那最主要的业务有两个，一个是帮官网盖板，那大概有130多个哈，那是去年的数字。那有大概400-500个 NPO 在使用我们的系统，有定期在使用哈。那最关键就是我们的财务其实是靠 NPO 在支撑的，等于说 NPO 是我们的客户哈，我们是跟他收费的。那这个是我想大概稍微跟很多坊间产业不一样的地方，那也是一种选择。好，那当初的选择大概有最早这个十几年前大概就这样写了，就是希望是做社会企业嘛，然后希望是非营利组织的自由软体，那也希望是说其实是能够网络资讯科技能够促进社会文化变革。好，这是很久以前就这样想。那这个是一些做过的网站哈，有包含各种议题。好，那其实为什么会想跟大家分享这些东西，其实是有一个原因，是其实时代变化还蛮多的。好，那这个我是看到这个算是在 Hacker News 看到一个爸爸，好，他就说他看到他儿子在这个叫做 Horry 吧，应该是这样念的一个资讯科学学院，好，他们的资讯科学的毕业生，那资讯科学大家知道可能就是教工程师背景的毕业生，那都要做宣誓。好，那我以前也是念这个，但是我们要宣誓嘛，好，我不知道台湾现在有没有任何的一个资科或是资讯产业背景的人需要宣誓。那我会想到什么职业需要宣誓呢？医生需要宣誓，律师需要宣誓。好，那没想到资讯科学也需要宣誓了。那誓言是什么呢？哈，那大概说保护使用者和受到系统影响的尊严，哈，尊重文化多样性，然后防范对健康安全的威胁。所以这个宣誓蛮有意思的，看了就发现哦，原来资讯科学已经进展到会影响到我们健康安全的威胁哈，实际上应该就是嘛，大家有感受。那收集、储存和使用他们的资讯哈，然后那我会自己会要很有谨慎去扮演这个角色，不要说轻易的去超越哈。这是他们毕业生做了一个宣誓，所以就是回顾过往这个十几年来，就发现其实这个科技的，尤其是资讯科技的进步，导致大家应用的方式就变化了很多哈，所以觉得应该要去多想想这个话题。那当然 G0V 也是蛮 active 在关心这相关的议题了哈。那进一步去想说，其实资讯科技应该是服务人类嘛，那但是对应起来是它可以服务人类的各种行为吗？那包含战争吗？哈，可以吗？啊，那它是可以的，但是我们应该有这样的期待嘛？好像不应该这样期待吧？哈，那资讯科技可以促进社会繁荣，但是它常常会带来破坏式创新啊，
举最简单的例子，就是 AI 嘛 ，AI 会造成非常多破坏式的创新，很快的或是很剧烈的，那或是更以前的Web 服务的部分，把很多产业都 Web 化了，然后它其实也在一整串的一个更新产业洗牌哈。那这样子是 OK 的吗？好，是我们应该关心的，应该走的道路嘛？那其实也好像也不应该走，或是应该走，也不是我们决定，但是它就是往这条路走了。好，那人类基因科技保持人类尊严和多样性哈，但是这个刚刚那个誓言有提到了嘛？但是实际上我们就会发现，今天早上有很多跟假讯息、假讯息相关的一个议题哈。那可能公平的发生管道，但是其实公平的发生管道的话，如果资讯科技可以提供大家更公平的发生管道，但是是不是也可以拿来做言论筛选？好，所以我们用资讯科技做事情就会引发蛮多想法的。那这是一直以来就是还蛮困扰的。那为什么会困扰呢？因为其实开放原始码也算是我们选择希望往比较好的道路上去前进的一个道路哈。那但是深思开放原始码会发现，其实它也蛮好的啦。比如说成果开放、取之开源、用之开源，所以我可以在这开源里面做贡献哈。但是这些成果可以被另外我们不支持的价值拿去用吗？好。可不可以？其实是可以嘛，因为他就觉得其实是开源基本上就是没有他的条款，基本上就是没有限制大家是谁可以用哈。我们看到最早的一个想法，就比如说，我们不能禁止各种用途哈，好，不能歧视它的用途。那假设今天有一个集权的社会想要去用开源的产品。好，开源的软体是不是也可以？其实也可以哈。那资本社会是不是可以把开源的东西拿过去？好，变成它的算是其实最近近年来很多云端服务其实是在做这样的事情了，就是说把这个开源的产品拿过去，然后就变成他们的产品，变成他们产品之后，其实原本的开源的一个软体发展可能就会受影响。好，然后可以占为己有，不回馈，他甚至不会做一些任何上的回馈。好，那有蛮多例子啦，这个有机会可以再讲。那跟我们自己相关的例子就比较有趣的，就是说，就是其实为什么会往从前面开始讲，是因为其实是最终我们会还是会想说，其实希望做一些跟社会有正向价值连结的一个工作，好，然后希望从事工作对社会有这样的价值，所以当初在想说要做 NPO， 其实当然心中有一个憧憬，就是说，其实开放原始码跟 NPO 结合应该是好结合啊。可是那个东西到底为什么是好结合哈？那而且 NPO 又是什么？所以我们细看 NPO 非营利组织，那它又是哪些组成？发现又很多元哈，也不是一个字词就代表它就是。全部都符合我们想要做的事情这样子，所以以服务对象 NPO 组织来说，我们就分很多啊。政府是不是 NPO？ 好，它是非盈利，好，但它不是 NGO， 因为它就是政府嘛，但它可能是非盈利为目的的啊政府哈。那政治团体，好，政治团体，比如说政党啊，它也可能也是 NPO 哈。啊，政治献金是不是可以做的哈？那公庙或宗教，譬如说。好，我不要举例好了。那很多公庙和宗教其实是非常有钱的嘛，那我服务他的话，是不是其实也因此可以获得很大的利润？那这是我应该做的嘛？我们知道那个香油钱是不是一个很好的模式，我还有点我自己有点拿捏不准啦。好，但是他是不是应该做，这就是应该去思考的问题。那医疗实验室当然也是 NPO， 那他更是一个可能会有一些状况的一个情境。那右边这个一个条文有点小，但是重点是当初在很早的时候，在可能十年前就在想说，那到底这么多类型的 NPO， 我们愿意服务或是想要服务谁？那就发现其实原来有人已经想过了哈，所以后面右边这些其实不是我们想的，其实是借更早之前在做服务 NPO 的科技浓汤，好，科技浓汤，好，科技浓汤他们在捐赠软体的时候，他们有一些条款，就说，你是不是符合我们的捐赠单位？好，那当然就他们有一些条件嘛，那当然是他们设下的条件了，那设下的理由他不会写，好。
但我们自己去深思，那我们自己的理由是什么哈？那我就下面有列一些对比，有很多类很多理由啊，比如说这个 NPO 是不是会是支持对岸的代理人哈？那甚至政党也可能是哈？那是不是增长那个族群歧视的一个单位？那可能会是跟一个宗教哈，或是我们甚至是比宗教更不好的一个状况，所以当我们想要从事对社会正向有帮助，其实应该就是还是会面临到一个问题，到底要做什么，对象是谁哈？那所以最后的一个想要前面花大概十分钟，对，来聊这些，其实是因为觉得说最后我们都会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其实是。还是希望为了价值而做一些我们想做的事情，不然没办法做长久这样子。那所以，而且如果想要用开源帮忙做事，通常也通常还是有一些憧憬嘛，不然我干嘛跳入这个开源这一个过程中，或是我在居民里面做开放做透明，其实它最终的背后其实一定是有憧憬的，那个憧憬不会是断裂的，不会说今天就是我做开源，但我可以在集院独家做开源，但我的那个思考是断裂的，其实我们思考应该还是有一些相容的部分哈，那所以会有一些这样的想法，所以开源跟 NPO 的结合。为什么会觉得最后应该要结合？其实是因为觉得我们最后在这方面的价值应该是同样的哈。那自己跟公司自己相关的东西就大概会是从这三个角度今天去跟大家聊哈。就是前面讲说，到底为什么开源要跟 NPO 结合？那我想是有共同的价值。那共同价值的话，那它彰显在这个企业或者在这个。我们这个微型迷你的公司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呈现？那一个例子来说，像我们的产品就其实刚开始做公司，其实就是在做帮人家做网络服务和架站嘛。可是到底什么才是要解决的问题哈？那我们会发现说，其实以那个年代的非营利团体来说，很多其实是没有办法。其实人员更替很快了，人员更替很快会造成 NPO 的资产 ，NPO 的资产很重要的资产其实是人，那个人的名单和人的不是只有员工而已，是他们很大一群的支持者，那些支持者就散布在各地，但是就因为一些人的更替，因为资讯系统的更换，他那些人就消失了。好，我今天办了一个活动，那个活动就消失了。好，所以其实后来才发现，原来已经有人国外有人做了那个软体叫做 CPCRN， 好，那个软体就非常好的提供一个基础，说原来其实在经营 NPO 的 CRN 已经有一个开放开源软体，它做得非常好。那国内有没有这个观念呢？好，那有没有台湾这边有没有 NPO 在用，或是觉得我要支持经营支持者？所以这产品要成长什么样的样子才符合？刚刚在想说 A 型公司要做一个想要用开源服务 NPO 的一个价值哈，那又是要对社会好的目的，好，是有一些想法在里面。那除了产品之外，组成也蛮重要的哈。那比如说，我们常会看到，因为做久了这个事业做久了，就会发现很多公司就消失了哈。那为什么呢？它可能是可能会因为。通常是因为钱啊，对，通常是因为财务，他通常是因为说他的治理的人是不一样的人，他可能不一定能够一直持续的为他的想法再继续下去。好，那所以公司是谁拥有的还蛮重要，相对来说蛮重要，因为他可以卖嘛，他可以卖啊，他可以卖。那如果卖了一个，我们也看过很多社会企业，他卖了之后也会有不一样的组成和股东嘛，那对原本社会企业的想法和憧憬可能又稍微不一样哈，所以其实在治理方面，最后回归到说，其实公司还是得找到志同道合的工作伙伴，还股份持有者，好，股份持有者股东啦，还有董监事虽然不一定有股份，但他可能是一个组成的重要分子，好，那。公司的财务当然也刚刚也提到，那它是不是可以持续营运下去？所以以一个想要一直为社会做事情，但是发现即将断炊的哈，或是每年都要经历一度那个，我早上有听到嘛，因为跟政府做事很常面临到一年一度的预算
都要审查，每年都要成果，那个东西很有可能某一天就断掉，或者我今天拿一个天使投资人，那天使投资人只投资一次，后来就不投资了。好，所以其实财务在治理上面，或是想要再往这件事情上往下做下去，其实还蛮关键的。好，那我觉得可能做稍微久一点会不一样的，就是会经历到刚好。好，2008，我是公司是2009开的嘛，那所以有没有为一些局势做一些准备？相对来说，我觉得还是相对来说，我们算是非常保守的，好，比较不扩张的。那当然，有些公司就是比较扩张的方式在经营，但是相对起来，经历过一些过程，就会觉得，哎，其实要稍微稳健一点，哈。那刚刚有花一些时间，就是有摆这张图哈，其实是就是在讲说，其实要找价值相符的客户。那我们在初期的时候就碰到这个难题，就是说，其实要找价值相符的客户还蛮不容易。每次客户来，那是不是都要去筛选一次？我们有办法筛选吗？我们知道他在做什么吗？我知道。那所以很多云端公司到后面其实没办法筛选。那后来想想，其实最有可能的方式就是说，其实，好好表达自己的立场，哈。与其筛选，那先把自己的立场表达出来，那这样子，那个客户本身也会筛选，哦，你这家企业是不是跟他们站在类似的一个价值观上面？我们选择他们选择我们嘛，所以其实大家是互相选择的状况。对，符合价值相符的客户，最后一定不得不面临到我们一定得表达我们自己支持什么样的理念或立场。好，那可能价值不相符的客户也比较不容易需要碰到说需要再花很多时间讨论。好，那在治理方面，那最后是社会企业的部分是花蛮多时间在做回馈的。那每一些盈余会觉得社会企业好像应该要把所赚的盈余不是都给股东，所以有明定在章程里面啊，明定在章程里面就会做一些活动哈。那像就在想说，那怎么做才会促进 NPO 的生态圈？那很不会捐款的，是不是要支持他们，给他们一些诱因，让他们去愿意去募款，然后募款之后可以把这个变成组织的长期营运资金哈。所以做了企业一起捐。那也做了开源的一个回馈，就是其实开源最终还是我们的根本，所以历年来包含GDV Summit 的部分，好，那也其实算是觉得，哎，其实从社群这边出来，那也要回馈为社群啊，包含 CVCRN 也是开始用这个 NPO 的 CRN 的系统，从 CVCRN fork 出来，那最后应该还是要回馈回去哈。那包含开放文化基金会算是做的最划算的投资之一哈，就是虽然是一个捐款，但其实发现它长成一个基金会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个样子，那这是当初从来没想过，也是应该要做的哈。所以能够怎么做回馈，我觉得很关键的是从明定章程哈，明定公司的一个治理的一个方式，到后面的执行都要花心思和做有作为，哎，结果回顾起来才会有成果，不然回顾起来就什么都没有哈，大概是这样。那开源软体大概就目前还是它就维持开源的，而且它是还蛮严格的 AGPL 哈，当初 fork 出来就是 AGPL， 所以现在它还是 HPL， 所以它就继续哈。那开源大概就是任何人都可以使用嘛，所以这个大概很多人大概也都理解这个概念哈。这个是开源软体。好，那今天在那个原本介绍的时候有在想说，到底有什么东西还需要，除了开源程式码很多人都能够明白之外，那还有什么要需要开放？我觉得以从业来说，我觉得价格还方案蛮重要的。我们好像看很多产业，就是现在好像很一般，对不对？但实际上我们了解的这个业界还蛮容易隐藏这些资讯的。好，我们可能发现，哎，很多同业或是不同业，他们可能就在价格和方案做一些隐瞒。那我觉得原因很多元啊，但是实际上如果我今天用开源精神，那我又就是用我觉得比较符合我业务的手法去推广，会不会脑袋有落差哈？刚刚就是去那个精神错乱，所以我觉得在某层面上它是应该要做符合精神的一个作为。好，那
那譬如说像在业务推广的时候也还蛮容易碰到说，哎，有些人他很习惯，就是有些业务推广很习惯就让客户是可能不用花太多时间去看你到底是什么内容，然后你就可以购买了。好，购买之后你再去反悔这样子。但是相对来说，开放的一个东西应该是，哎，让你充分去理解你到底你要买的是什么，你再买嘛，不然后面都要再处理很多退款啊，或是可能跟价值不相符的部分。好，所以其实以除了开放程式码之外，其实还有很多过程是可以跟各种公开透明相关这样子。嘿，好，那比如说金流厂商啊，因为为什么会特别讲金流厂商，因为从业蛮久了，就是觉得说会碰到各种大小的绑定。好，比如说金流会绑定，好，然后系统会绑定，然后资料也有碰到有些单位它的资料就汇不出来，就会被绑定。好，所以其实在开放的一个精神下，这些东西都应该都不应该被锁定才对。好，所以那甚至网域被绑定，好，他想要用自己的网域其实是蛮关键的，但是一般的 NPO 可能不一定会感受到。好，那最后是安全的部分，好，那想要做一些注重安全的事情，好，开放原始码会不会安全，那这个也蛮常在业界会有一些challenge 说，哎，很多谬误就说，哎，开放原始码不安全之类的。好，那实际上它就是 depends， 好，会有蛮多原因说它到底是不是有没有相依到什么东西呢。那你如果是闭源的程式码，其实你是不是也跟开放原始码在用同样的一套后面的一个逻辑，有可能。好，那我想也蛮关键，就是说其实跟个人资料相关的部分啊，其实也是蛮常看到平台式的一个网站，他们的使用条款。好，如果去我今天有另外一个一层没有去听到，但是使用条款或是隐私条款还蛮容易看到，是可以去识别化去做跨站分析的。那这些资料我们现在很多厂商都是这样用资料，就是说，哎，我拿到组织帮我收集的，比如说某问卷厂商，那这个填问卷的人他的资料可能他自己当初他填的时候他可能不知道他的资料会被拿去做去识别化分析。哈，那这样子做是对的吗，还是这样做是不对的，我觉得其实是可以思考的。如果我们是要做一个稍微跟隐私友善，好，然后也是想要对社会做好事的厂商，好，好，那所以讲了这么多，就是说其实会觉得说其实有稍微在努力往这个方向走，那但是真正没办法，我觉得稍微在蛮多时候是没办法把这件事做好的部分，就是其实到底开源软体是不是一个重要，对这个产业会不会觉得说他在选一个有一个符合他价值的一个软体。哈，那我后面稍微会花几个张同影片来回答。那比如说NPO 会不会在意自己是使用开源的软体，那其实是很多，其实大部分现在云端的产品非常多嘛，所以大部分其实我们在选云端的产品的时候就觉得它好用就好了，但它是不是开源其实不是重要的。好，我想这个是价值有没有感觉，那价值我们自己觉得哦，开源跟 NPO 是一个好结合，但是我们的 NPO 的客户会这样觉得嘛，好，这个是值得努力的，不然最后都不会知道说这个东西到底有什么彼此互相连接的地方。那好，那但是回过头来最根本的问题是虽然说客户知不知道，那回味回来是同事，像我们刚刚说我们有十来个同事嘛，那十来个同事是不是也知道这件事情，还是十几个同事其实大家也不知道。好，大家也不知道说，哎，那我自己每天用的软体是不是开源的，那我今天用的软体是开源还不是开源的，有没有影响。所以回归回来就会变成其实我们自己到底的同事是不是也知道这件事情，那所以最后会做了一件事情，就是说其实我们还是要做内部的教育训练，去把这个东西去建构起来，不然其实销售人员或是业务人员碰到跟把自己的软体跟一般软体一样卖，那大家就是会比较价格和那个功能，但是其实它到底背后有什么原因，我需要选用这个软体，基本上是不会被
不会被凸显的。但如果同仁是知道这件事情的话，他可能就会在这方面上比较能够解答，说原来在选用开源软体和不是开源软体的时候会碰到什么样的一个问题。那所以最后也在一个过程教育训练过程中也办了一个活动，说其实是让自己内部的同事做一些回馈哈。那比如说每个部门挑一些开源专案，然后去想办法去赞助他们，那让他们让每个人去想找到自己想要赞助的专案。那当然给工程师的条件会比较严苛，因为大家会用的比较开源，但是给一般部门的一个条件就会比较没那么严苛哈，就是说哎，你有发现有什么值得赞助的专案都可以去做哈。那会碰到一些挑战，其实大家在内部推行的时候就会发现其实大家很忙，光是做现在的事情都很忙了，怎么去找到现在的使用的软体是不是开源，怎么知道说我自己想不想赞助它，所以要花时间去讨论。那感受也是很关键的，我到底用的这个是开源，那这个开源的东西是真的想要帮助它吗，还是它其实不需要我们的支持。好，那或是喜欢这个是千云端服务后面是不是开源的软体。好，那最后的结果就是有列出来哈，那我会发现买了这边都买了一个披萨、两个披萨、五个披萨，我们买了60个披萨哈，没有啦，这是很小的一个专案，就发现说其实有些同事挑出来的东西还蛮有意思的哈，就是其实让大家去发现到底自己想要支持什么也有一些不一样，比如说像早上也有提到一个 CoFact 哈，那其实也有同事真的本身就有在关心事实查核相关的一个专案，而且还是开源的专案哈。好，那这是我的最后一章，就是有没有足够的社群支持这个服务啊？那我们今年自己是觉得说只是做了很久了，但是没有不一定能够好好的把事情说完整或说出来，所以会变成说其实客户社群可能有哈，所以刚一开始有看到有蛮多客户，但是使用者社群哈不知道有没有哈，但是没有做就一定没有，所以如果不做社群它就不会有嘛，所以可能还是会想试试看。好，那有一些开发者安装进阶使用者社群可能没有哈，所以还是会想说应该是今年要有机会是在针对这个我们公司做这个端研专案的过程中，应该还是要找对的人来讨论一些这样的主题，然后像今天这样把做推广这个社会企业好和 NPO 的一个开源专案的部分把它说清楚。好，那谢谢聆听。那工商一下，最近在征客服专员。好，谢谢大家。好，谢谢 Jimmy 的分享。那因为我们的时间就有点紧迫，所以就不好意思，可能实在都有问题没办法在这边现场直接回复。那如果大家就是刚刚发问的人想要得到答案的话，也可以就是等一下休息时间的时候找，就是在询问 Jimmy。那时候我们今天这一个talk就到这边。好，谢谢 Jimmy。好，那。